Hello， 大家好，我是慕尼。在上一节的视频当中，我和大家分享了 GoPro Black 7的组装配件。今天呢，我想用 GoPro Black 7和罗德麦克风组装之后的收音来做一个测试对比，希望能给各位带来一些参考。上一期我主要讲的是硬件如何组装，今天呢再来说一说。除了那个测试对比两个收音的情况之外呢，我再来说一下软件的一个设置。在 GoPro 的设置当中，我们可以选择标准麦克风和标准加麦克风两个选项。它的路径是在首选项里面的输入输出菜单里面有一个音频输入的设置，在里面可以选择标准和标准加的选项。标准麦克风呢，它适用于室内，也就是说你周围环境不是很嘈杂的时候，可以用这个标准加的选项就能满足你的需求了。如果说你是在室外拍摄，比如说周围的声音比较嘈杂，那我们可以选择标准麦克风加的那个选项。它们两个的区别就是标准加比标准麦克风多20个分贝的一个声音收入，这个就是后台设置的一个情况。那说完软件呢，下面呢我会选择两个场景，一个是室内，一个是室外，分别来做 GoPro 自带收音效果和加装了麦克风之后的收音效果，给各位做一些参考。好，那下面让我们就一起来看一下吧。室内的收音效果测试，下面开始。我现在呢找了一个室内的环境，下面来测试一下 GoPro 自带的收音效果和加装麦克风的收音效果。下面呢测试开始。我现在已经把麦克风插上去了，那我先来测试一下没有麦克风的收音，也就是 GoPro 自带的收音效果。我先把它拔掉。好，现在已经拔掉了。啊，可以看一下。那下面呢，测试开始。大家好，我是慕尼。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你有帮助，记得顺手订阅我的频道和点赞，这样呢，你就能第一时间收到我的推送了。谢谢大家。好，那这个是已经拔掉了的声音效果。那我再来把麦克风插上去，再来测试一遍啊。现在麦克风已经插上去了，那我再来测试一遍 GoPro 加装麦克风之后的一个收音。下面开始。大家好，我是慕尼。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你有帮助，记得顺手订阅我的频道和点赞，这样呢，你就能第一时间收到我的推送啦。谢谢大家。好了，那室内的两个收音的测试已经完成了，大家可以听一下没有麦克风靠 GoPro 自带的收音效果和加装了罗德麦克风之后的收音效果的一个对比，看看是否有差异，是否明显。下面呢，我再去室外来测试一下这两个的收音效果。Hello， 大家好，我是慕尼。我现在呢来到了室外啊，就是现在我在我们家楼顶的阳台上面来测试一下室外的GoPro 和GoPro 加装了麦克风之后的收音的一个测试。下面呢测试开始。我先来测试 GoPro 自带的收音效果。那我先把麦克风的插头拔掉。好，现在呢已经拔掉了啊。下面我开始测试啊。那我现在的话来测试一下 GoPro 自带的收音效果怎么样？测试开始。大家好，我是慕尼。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你有帮助，记得顺手订阅我的频道和点赞，这样呢，你就能第一时间收到我的推送啦。谢谢大家。
OK， 下面我再把罗德麦克风插上去之后，再来测试一下 GoPro 加装了麦克风的收音效果。好，现在因为楼顶上有风，那我现在呢把这个防风罩给装上，然后再来测试。你应该能看到我加装了防风罩的一个镜头。那我现在加装了防风罩之后，我现在开始测试。下面我开始测试。大家好，我是慕尼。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你有帮助，记得顺手订阅我的频道和点赞，这样呢，你就能第一时间收到我的推送了。谢谢大家。好，基本上，距离一样的情况下，我现在把室内和室外的环境全部都测试完了，然后你们可以看一下对比，看看差异，是不是很大？如果你用了麦克风适合在什么样的地方呢？比如说车流密集以及人流密集的一些场景当中，就是周围有很多的那个杂音或者说有噪音的情况下，那你加装了麦克风之后，然后你再对着镜头来讲述的时候呢，它的收音效果是非常非常的那个就是非常非常的那个明显。所以说用 GoPro 组装那个麦克风是比较好的一个拍摄装置，就是希望我这次的测试能够给大家带来一些参考的意义。好，那下面呢测试我就先做到这里，谢谢大家。